据香港中评社报道，9月21号，台所谓驻美代表肖美琴投书外媒，妄言称联合国大会第2758号决议没有涉及台湾地区，需迫切所谓阻挡决议遭曲解。对此，台湾民众党2024台湾地区领导人参选人柯文哲当天表示，很多东西不是台湾地区就能决定，我们还是务实一点。台所谓驻美代表肖美琴投书外媒《今日美国报》，妄称在1971年联合国大会通过的2758号决议，连一次都没提到台湾地区，当然无权将台湾地区排除在国际舞台之外。他还叫嚣称，需迫切阻挡2758号决议遭曲解，这不仅破坏联合国内法治，更致使台湾人民被晋升。对此，台湾民众党2024参选人柯文哲21号受访时表示，重点是我们怎么在国际的现实中找到台湾地区生存的方法，甚至能过得好一点的空间。柯文哲还强调，很多东西也不是台湾地区就能决定，还是务实一点。台湾在国际上生存本来就不容易了，那所以我们还是务实的。1971年10月25号，第26届联合国大会以压倒性多数通过第2758号决议，明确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的代表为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还要求将台湾当局代表从其非法占据的席位上驱逐出去。决议通过后，美国等少数国家为保留台湾在联合国的席位而提出的所谓双重代表权提案成为废纸一张。针对民进党当局鼓噪参与联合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此前曾表示，民进党当局罔顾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的事实和法理，以各种方式不断歪曲联大第2758号决议，公然挑战国际社会一个中国原则，为谋求所谓台湾独立编织谎言，是十分危险的谋独挑衅。毛宁强调，两岸同属一中，台湾是中国领土的一部分，两岸虽长期政治对立，但中国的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从未分割，这就是台湾问题的真正现状。民进党当局鼓噪参与联合国，本质上是制造两个中国、一中一台，企图挑战以联合国为核心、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试图破坏台海现状，危害台海和平稳定的，是不断推进渐进式台独、大搞去中国化的民进党当局，是不断虚化掏空一个中国原则、纵容支持台独分裂活动的外部势力，他们才是破坏台海现状的罪魁祸首。我要强调的是，台湾问题纯属中国内政，解决台湾问题是海峡两岸14亿中国人自己的事。民进党当局寻求外部势力支持，为其台独分裂行径撑腰张目，注定不会得逞。联大第2758号决议不容挑战，一个中国原则不可撼动，历史车轮滚滚向前，中国完全统一一定能够实现。